需要去进行测图啊。有时候我们测款式的时候，把图和款一起测了，但是大部分的这个功能性的类目啊，小类目，我们需要单独的去对产品来进行测图。那么这个时候测图怎么去测呢？一共分为这几个步骤，实际上所有的操作跟我们直通车测款的步骤是差不多的，只是在设置上面有一些区别而已。那么直通车测图实际上是为了测出一张高点击率的主图，而且能够有转化的主图，去测出这样一张图来。所以这个时候啊，我们跟测款不一样的是，我们在测款的时候需要每一个款式达到30个点击，对吧？那么在测图的时候，我们是需要去判断4张主图里面有哪一张主图是最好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去看的是图的数据啊，需要是让每一张图能跑数据。而在测款的时候，我们主要是看这一个款整体的数据怎么样，不是特别关注某一张图的问题。那么在测图的时候啊，同样的，在日限额的设置上面，我们这个你的日限额设置多少呢？那么按80乘以 PPC 来进行计算，PPC 指的就是你的点击单价。那么平均点击单价，等一下我会给大家看怎么去进行这个参考计算啊。那么为什么是80呢？因为我们一个图啊，一个图你需要这个20个点击，对吧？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一般来说测图是4个图一起测啊，4个图一起测，所以说我们一共是需要80个点击一个图才能够去看这张图的点击率啊，这个是最少的。那么一天的话，大概的话我们就需要多少个点击呢？大概是20到30个点击啊，根据你的这个测试速度不一样，跟你的测试的这个要求和测试的量不一样。一般来说，我们如果测图的话，我们至少测出200个点击是比较稳定的啊，测出200个点击是比较稳定的，因为只有当你测出200个点击，你才能够看到这一个宝贝它的转化是怎么样的，它的收藏加购率怎么样，这个才有足够的参考价值。这个后面会说。那么日限额的话，你们按照这个来进行计算就可以了。啊，大概的话，尽量也是3天之内把它测出来，每一天该是多少的日限额，你平均一下来进行计算。建议在小类目的测图的时候，大家把这个日限额设高一点啊，因为我们需要去跑数据去看它的转化。好，这个是日限额的设置。那么其次投放平台，那么我们只开移动端啊，只开移动端和的和站内，只开站内。啊，不要去开站外的这个流量，站外的流量实际上是不精准的，这个时候测出来的数据会很差，啊，会很差，因为它会受到站外不精准流量的影响。但是我们去提升流量，主要又只是提升自然搜索流量，所以说你只需要去把自然搜索的这一个展位上面的流量引进来进行测试就可以了，啊，不要去引站外流量。那么投放时间的选择上面依然选择行业模板，不要去选择其他的模板。好，那么投放地域的话，偏远地区不要开，比如说我们的港澳台啊，这些地方不要开啊，新疆、西藏，还有这个叫做内蒙古啊，包括一些邮费比较贵的地方，你没有办法承受，可能会卖的很，可能很容易亏本的地方，你也不要去开了啊。那么尽量前期节约一些成本比较好啊，这些地方就不要开，偏远地区。那么宝贝的话，就是你要推的这一个宝贝，那么去进行设置就可以了。那么创意的话，我们要去设置4个创意，而且轮播进行展现啊。如果你不进行轮播的话，那么这个就它会根据表现好的那一张图来进行获得更多的展现，这个时候就达不到测试的这个目的啊。那么一定要去选择轮播，让4个创意图分别都能够获得展现，能够拿到点击。这个时候拿到足够的点击量，我们才能够去这个分析你的4张主图哪一张主图更好。那么啊，在关键词的选择上面，我们一般选20个词左右啊，因为小类目它的这个流量渠道不是很多，所以说往往没有太多的词可以选。那么你能选多少选多少，尽量选在2到3级精准词。那么我们在说测款的时候，我们要选3到5级的词，因为这个款式为王的一些类目，它的流量入口会非常多啊，这个时候它的这个词如果选的太大的话，这个流量会非常的不精准。但是我们小类目往往你的核心词就已经是一个非常精准的词，比如说猕猴桃，对吧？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尽量去使用2到3级精准词来进行测图啊，然后流量的规模选择100到1万点击指数的，
同样啊，一样的道理。那么等一下怎么看，我会教给大家。那么选词有两个优先级，先去选你的市场行情下面的词，其次再去选你的系统推子跟你的宝贝进展相关的词啊，一共选20个就可以了。那么出价的话，我们比这个测款的出价锁定的排名要高一点，最好是能够锁定在4到7名最好。啊，我们的宝贝测图很多功能性的款式，跟你的位置，它的点击率跟你的位置的这个相关性非常的强，你的排名更高，点击率就是会高很多啊。所以说我们在测图的时候，你尽量能够把你的宝贝锁定在4到7名啊，其次你锁定在10到15名。如果你觉得你 hold 不住这个价格，你可以关掉一些地域啊，来少投放一些地域，这样子你可以少花一些钱。啊，可以少花一些钱，但是呢，实际上在测图测款的时候，你该花的钱是得花的，对吧？不然的话，你测不出来好的数据啊，测不出来这个可参考的数据。如果拿到的数据是一些不具有参考的数据，那你这个钱就相当于白花的。所以说，在前期该花的钱还是要花啊。如果你想要少花钱，那你前期图先做好啊，不要用一些这种不太好的图去测，这个时候你就肯定就是白花钱。啊，那么锁定在4到7名，为什么会比这个测款要锁定的更前面呢？因为款式为王的产品，它对于排名的影响、点击率啊，排名对于点击的影响要弱一点，但是对于一些小类目产品本身的长相没有太多的区别的时候，你很容易这个就看销量高的啊，看排名靠前的了啊，因为它没有什么太多的可选性。啊，他一定会选前面看到的一些产品，所以说前面的点击率会更高。那么我们在测图的时候，往往你用4到7名的位置去测，啊，那么匹配方式同样的，前期你用精准，啊，如果没有流量，你就用广泛。好，那么最主要是一定要去统一，啊，不要说有的词用精准，有的词用广泛，这个也不好。好，人群的话，在测图的时候也不设置。那么具体怎么去操作，我带大家来做一下。那么你们进入到你的我要推广这个直通车的界面里面来。好，这个时候你要进行宝贝的测图，我们8个计划，你选择一个计划来进行测图。好，这个时候我们新建一个宝贝啊，不，先做这4个计划的计划层面的投放啊，日限额你按照80乘以 PPC，这个时候 PPC 怎么看呢？在这里有一个流量解析啊，你如果是做口红的，你在这个地方去搜索一下口红，然后点击数据透视，点击过去一周，看见没有？啊，点击过去一周啊，在这个地方查询一下，然后点击数据之后是点击过去一周。好，这个时候你往下滑，往下滑，往下滑，在这里会看到这一个词的市场均价，看见没有？啊，这一个词的市场均价，然后你按照80乘以1.6来算你的测图的日限额就可以了。好，然后在这个地方去设置好啊，你的这个产品的日限额就可以了。比如说80乘以1.6大概就是120。啊，你设置好，好，然后选择标准投放，听见没有？在这个地方一定要勾选每日预算，如果不设置预算的话，你的钱很快就会烧完，啊，它就无限制的给你烧。你设置预算了，啊，就算你到时候出价贵了，拿到的流量太多，也不会导致你损失很大。所以说这个地方预算一定要设置啊，然后选择标准投放，点击保存设置，它会告诉你设置日限额成功。好，那么日限额设置完成，那么接下来投放平台这一些淘宝站外的，这个是计算机设备的这一圈。好，这一圈下面的是移动设备，那么把淘宝站外的都关掉，听见没有？选择不投放，不投放，不投放。好，这个时候计算机定向推广不要投放啊，搜索是必须投放的，但是我们可以通过出价的降低啊，出最低价，让它 PC 端不展现，然后只投放无线端的这个平台，淘宝站内的平台。好，然后这个移动折扣不用管啊，因为现在没有什么用了，我们把这个选完了之后，选择保存设置。好，然后投放平台设置完成。好，投放时间，我们这个时候你选择一个行业模板，那口红属于彩妆类目，你在这个地方选择彩妆。好，这个时候你的整个的这个模板就选择行业模板就出来了，点击保存设置即可。好，完成。好，第四步设置投放地域，这个时候你把偏远的地区，看见没有？新疆、西藏、港澳台、国外啊，然后内蒙古的这些地方把它关掉。好，点击保存设置就可以了。好，这个是计划层面的设置，然后你要测图，就要新建一个宝贝。点击新建宝贝之后，你选择这个产品，啊，选择这个产品。好，怎么测图呢？选择自定义目标，在这个地方，你可以
去在这个地方选择，先选择其中一张图，看见没有？选择其中一张图，好，然后在这个地方选写你的标题，这个标题按照什么样的方式去写呢？你的宝贝的主词加上核心的属性词就可以了，啊，写满20个字，写满20个字就可以了。我在这个地方就不具体操作啊，那么比如说像这个样子，好就可以了。一共创意标题只能写20个字啊，用你的宝贝主词加上核心词来进行这个书写啊。好了之后，先不要添加关键词，直接点击完成推广。这个时候你的这一个宝贝的创建就创建好了，在这个地方会显示出来。点击这个宝贝进来之后，这个时候你再去添加关键词。那么添加关键词我们用2种方式啊，第一种方式你使用市场行情，在这个地方选择搜索词查询啊，在这个搜索词下面，比如说你如果是做猕猴桃，你就在这个地方去搜索猕猴桃。好，在猕猴桃的相关搜索词下面选择最近7天去选择这一些有展现的词，看见没有？选择这一些有展现的词去选择大概这个10几20个啊，只要是能够达到7天3000以上展现的，你可以先选到直通车里面去放着。啊，那么这个我们是做口红，那你就选择口红这个词啊，它是孕妇口红，那么你就输入孕妇口红。好，这个时候把这一些词你把它选择出来，我们先把它复制下来啊，我新建一个表格。好，这个时候这个词就出来了，对吧？好，把这一些词精准的词啊，一定要是精准的词，这些精准的词你把它放到直通车这个地方，选择添加关键词，把这一个词复制到左边，你就添加进来了。好，然后你把市场行情的词放进来之后，再在系统推子里面，你可以按照相关性进行排序，去选择一些相关性非常高的一些词啊，比如说像，但像这种不带主词的就不要选啊，不带主词的就不要选。什么叫做这个2到3级的精准词？比如说口红这个词就是1级词啊。那么2级词就是孕妇口红，它就是2级词，看见没有？如果你的市场比较小，而且这个词本身就很精准，比如说猕猴桃，那你猕猴桃这个词也可以直接用。那一般来说，我们选的词2到3级有流量有展现的词啊，你用这个来测比较好啊，用这个词来测比较好。当然你要选你的1级词也可以，因为毕竟这就一个词，没有关系啊。我们一般选2到3级词，那么你在这个地方去选择一些2到3级词出来，包括持久口红，对吧？口红啊，这个不脱色口红，明白没有？包括你再按照这个展现指数来进行排序，把展现高的先把它选出来，豆沙色口红不脱色啊，不掉色口红，听见没有？好，然后不脱色口红正品，口红学生款啊，然后保湿滋润补水唇膏这个不算，不精准的就不要用。好，网红口红、保湿脱色持久口红不沾杯，选进来。好，然后选进来，选好了之后你按照这种精准的方式，有展现的方式，点击指数有的这个展现指数你先把它选进来。高的啊，高的，好，选进来了之后，这个展现指数和点击指数是不一样的。我们要去参考的什么东西呢？要去参考的是点击指数。但是你在系统推词这个地方，你看到的是展现指数，看见没有？展现指数和点击指数它是有这个有一个关系的大概的范围在点击指数它等于我们的展现指数乘以这个词的点击率。大概就等于它的点击指数，所以说我们100到10000的点击指数，实际上你可以通过除以点击率，大概去算展现指数在什么范围一般来说，10万以上的展现指数大概都能够到这个几千个展现，20万以上的话，它多半就高于10000个点击指数了那么你选的时候，几万的展现指数还可以选，尽量选择10万以下展现指数的。选好了之后点击确定，这个词就选进来了，看见没有？那么这个时候你选进来了之后，有一些词它有没有点击指数你还不知道，你要点击一下这个词，看见没有？这个时候会自动进入到流量解析里面来。好，这个时候你点击这个点击指数，就可以看这个词大概点击指数是在100到10000之间没有，可以的话你就用这个词可以的话你就留下来，不可以的话你就把它删掉把这些词全部选出来，比如说孕妇口红、孕妇专用、怀孕期，对吧？选好，我们来看它的点击指数。好，像这个点击指数实际上就比较低，听没有？就比较低但是它高于100的点击指数仍然是可以用的它的展现指数实际上就只有几千，听没有？那么你会发现，你用点击率大概是6%、7%的样子
展现指数大概是在5000左右，对吧？那么5000乘以7%的点击率就是350的点击指数，你会发现它的点击指数大概就在三四百的样子啊。所以说这样的算法是可以去估算的。好，你去选择合适的词，最后保留差不多10到20个词就可以了啊，因为小类目选不出来这么多词，你就不需要选这么多词。前期为了你的流量不要标的太多啊，你把词选好了之后，一个一个点出来去看啊，选好了之后，在这个地方修改一下匹配方式，选为精准匹配，见没有？打勾啊，选为精准匹配。精准匹配的特征是左右两边各有一个括弧，这个就是精准匹配。精准匹配，你的流量会更精准一点。好，那么如果没有流量，你就全部选成广泛匹配。好，接下来我们再对这个产品进行出价这个词，那么计算机出价直接全部打勾。计算机这个修改出价修改为0.05元，听没有？好，然后移动出价单独对这个词进行出价，我们卡排名实际上要卡到大概10名左右是最好的啊。那么这个时候在这个地方点击一下这个词的移动出价，它会告诉你你进入移动10到15条建议出价是多少钱，听没有？啊，进入首条大概多少钱？那么这个时候你可以选进入10到15条。选完了之后，他会告诉你，你进入到7到10条大概多少钱，进入到4到6条大概多少钱，听见没有？那么我们一般选择10名左右，最好在10名之前啊，你可以选择这个出价。如果太贵的话，这个词就最好不要去开啊。有的词你可能发现有10块钱、20块钱，你才能够9块钱，你才能够上到前10名，那么这种词就不要去用，因为你承受不住。那么一个一个词去选啊，一个一个去选，把它选在大概10名之前。啊，选到10名之前，我们要用的话，大概4到7名，啊，是最好的，10名左右，10名之前，啊，但是也不要太靠前，太靠前你的出价就会很高，啊，一个一个去选择，选好了之后，像这种你就可以卡得高一点，卡到7到10名，啊，基本上的话最好是卡到7到10名去，那一个一个选出来，啊，选好了之后，啊，选好了之后，好，你的出价就完成了，啊，出价就完成了，接下来就是。去添加你的创意，在这个地方，我们首先选择轮播，把你的轮播选出来，然后在添加创意的时候去选择4个创意啊，一共能添加4个创意。好，标题保持跟前面这个图的标题保持一致，看见没有？它用什么标题，你用什么标题，添加一下创意啊，选一个图，好，然后把这个创意加进去，把这个图加进去，好，加进去了之后。啊，我们连续添加4个图，听见没有？我们一次这个测图，你准备4个图一起测，啊，把4个创意全部添加进去。好，这个时候流量分配到轮播，好，这个样子我们就设置完成了，听见没有？好，那么这个是我们这个宝贝的设置，然后最后精选人群这里你不用设置，不需要设置。好，那么这一个宝贝测图，我们就这样就把它设置完成。好，最后你在推广的时候记得，这个地方属于暂停啊，一定要打勾选择参与推广，你的这个产品才开始进行这个测试的跑数据才会有展现。好，这个是我们测图的这个方法。